我是钳子，T台正经话 YouTube 频道，你订阅了吗？我们将在达成10万的订阅之后呢，会举办一个惊喜的彩蛋活动，到时候还会有神秘嘉宾现身哦。大家最期待哪一个神秘嘉宾来我们 T台正经话呢？快按右下角的订阅，并且在这边留言，我们会把这个嘉宾请来现场哦。欢迎回到 T 台正经话的节目现场。我们知道哦，日本的武汉肺炎的情况也非常的严峻哦。可以看到呢，安倍晋三现在呢整个头冒在烧，然后他在国会质询的时候，怎么也出现状况啦？大家看得很害怕。来看一下这个画面。立法措置だけでなく、あらゆる手段を動員して、そうした場合にですね。好，大家刚刚看到安倍晋三一直在那边咳嗽，有没有？那一直咳，一直咳，他后面的一个女性的官员眼睛立刻睁大，可以跑，睁大。然后后来有一个男性官员是戴口罩，他还把口罩稍微压紧一点，觉得很怕被传染。可是必须讲哦，在日本好像戴口罩的人没像台湾这么多，在国会议事殿堂上面，他们疫情已经这么严重了。可是每个人戴口罩的寥寥无几，安倍自己也没有戴口罩。那我们当然希望安倍的身体康健了哦，希望他不要有什么状况哦。可是现在因为这个疫情真的在全世界扩散开来了，大家都改变了很多生活习惯，譬如说打招呼。过去我跟有志，有志，现在不行哈啊！你知道在意大利很多地方，有没有法国都很浪漫，都要这样子。不行，左脸颊右脸颊，对，这样子哦，这样子现在都不行。那我们现在用什么打招呼？哎，钳子，这样子，还要交换脚，导播我们看到，好，等一下，1、2、3。你不要把鞋子踢歪了。好，这个不是我们在开玩笑，这是真的。在伊朗，我们来看一下伊朗是真的这样子搞哦。来看一下。可以这样。刚刚那个李俊毅委员说啊，这是在跟搞笑公生球，不是哦，告诉大家哦，这个是真的，我们跑过国际新闻的，这是真的，因为当地就是鞋子在他们国家是他们是真的这样子比较贱的东西，那拿鞋子丢人是一种礼物啊。对，可是因为疫情当前哈，很多生活习惯因此改变，这个不是在开玩笑的。你知道在韩国，他们其实有些地方还发起，有些社团他们还发起说不要握手，他们也不是拱手，他们是这样子。啾咪，小爱心，对，这样算打招呼，这是真的啦。因为这个疫情当前，大家改变了生活习惯，所以呢，有很多东西我们是可以改的啊，不是不能改的啊。那来看看呢，我们台湾防疫，因为现在防疫的做得非常好，其实也算是世界之光啦哦，世界都赞扬，包括美国的医学会期刊也认为陈时中部长、阿中部长天天开记者会这件事情，好棒，很厉害，值得大家来这个。揣摩来观摩哦，来效法。另外呢，日本议员质询台湾善用 IT 防疫，日本有吗？他们也说，我们台湾有个天才的 IT 大臣唐凤用这个包括口罩地图啦，各种 App 开发出来，也让很多人，我们台湾人的这个口罩，大家至少是不患寡而患不均哦，现在都平均的哦。那另外呢，全球打招呼的方式改变了，不只是伊朗，其实我听说现在法国人也是哦，法国人也说不要再亲了，那也是用各种方式来表现你的爱意，或是你的这个跟对方的善意。另外呢，我们的陈时中部长，我们的疫情指挥中心现在有一个社区防疫指南出炉了。因为虽然台湾现在防疫做得非常好，不过陈时中自己也说我没有这么天真，台湾一定，他没有说台湾一定会社区感染，他说台湾不会天真到以为台湾不会有社区感染，所以呢，他现在有一些你自己社区里面的一些防疫的指南就出现了，包括了在电梯密闭空间避免交谈，社区的活动空间也禁止开放。有这个咳嗽啊，或者是各种呼吸道症状，要戴外科口罩，和人保持1公尺以上的距离，然后勤洗手，以及这个电梯的按钮或公共门把应该用干洗手液或者是用酒精消毒一下那有慢性病的病患建议避免参与社区的活动。
但是这里有但书，不建议所有参与者戴上口罩，然后只有在人潮多还有密闭的场所工作，再建议佩戴口罩。那内政部长徐国勇也说，1000人以上的室内外活动都视为大型集会，现阶段都应该避免。可这个东西啊，我记得在一些这个网站的网页上面看到所谓的防疫指南包括这一点，不建议所有参与者戴口罩，就是你社区里头不建议所有参与者在参与活动的时候戴口罩。其实很多民众是不爽的，他会觉得说，那就是因为你口罩不够，所以你叫我不要戴口罩。而且有很多民间的声音是这样讲的，他是说台湾现在的防疫做得很好，当然政府是居功厥伟，可是民众自己的防疫意识很厉害，因为每个人口罩都戴屌屌哈。来，淑慧，这是真的，我今天早上在自己的广播节目才讲哈，这次台湾的防疫做得好，其实1半以上的功劳要给台湾民众，因为我们知道防疫是双方的，政府有政策，可是每一个国家你去看它的防疫破口都是出在一些个人上面，有人隐匿啊，有人趴走啊。谁能料到说南韩一个天地教会的一个老妇人，居然会造成南韩的疫情的大爆发？谁会料到呢？可是台湾在1月底的时候，1月下旬的时候，过年期间已经开始都戴口罩了我那时候台湾大概只有首例还是2例而已。可是民众大部分40岁以上的人对17年前的 SARS 有一个非常深的印象，所以我就戴口罩了。大家要知道为什么我们要对有感染风险者要居家隔离，就是避免他跟人的移动跟互动嘛。同样的，当你戴上口罩，因为你一定要外出，你一定要上班，你一定要做捷运。当你戴上口罩的时候，你就等于可以隔离自己的飞沫传出去，你也可以隔离接触到别人的飞沫，也是一种隔离个体的隔离。所以民众一开始戴口罩这件事情，还有就知道要洗手，就知道要用酒精这件事情，让我们的防疫是事半功倍，这个是真的。因为大家去看，从19例到现在40几例，每一例在你去发现确诊隔离之前，他都有7天到10几天是在外面像正常人趴走，不能怪他不知道，政府也不知道。之后才找到以后隔离，可是他这个过程他也有在外面趴走，可是为什么我们没有造成超级传播者或者是疫情的大爆发？就是因为当我跟你擦身而过的时候，你跟我都戴口罩的时候，可能你有问题我不知道，但是你跟我都有戴口罩，把我们的飞沫给一定程度的阻绝度。那当然，现在很多人问我说，我们行政院长说健康人不用戴，可是其实我现在已经不敢这么肯定跟他讲说对有一些情况不用戴。我现在也是会觉得有口罩就戴，只是说你可以戴布的，可以戴活性炭的，其实都有防护效果。为什么我不敢那么认同说苏院长说的健康不用戴？是因为第一个，健康的同样会感染。我们现在看到居家的感染案例里面，20岁嘛丢30岁嘛丢因拢健康啊。第二个是无症状感染者。他在没有症状的时候，他觉得我是健康的你也觉得他是健康的但是他还是有传染力像我们现在就有一个案例，20几岁那一个案例，他到现在还是没有症状他都已经被隔离很多天，但他始终就没有症状。是，所以你说这个情况，你怎么去说我认定我就是健康的？这个太不保险了啦。不过现在疫情呢，其实都还没有真正开始啦，应该这样讲像陈时中也说，我没有那么天真，的确不能掉以轻心，因为现在可能才真要开始，所以徐国勇说，1000个人以上的室内或室外活动都是大型活动，尽量避免。可是这个标准在哪里？又来了，这个又是大甲妈的这个事件又来了吗？因为很多人都说，现在开始有很多展览那厂商怎么办呢？包括我们把这个台北世贸一馆近期要办的活动把它整理出来，3月28到这个3月29就有包括留学教育展，还有孕妇幼儿的用品展国际建材家具展哇，一大堆这个妇幼的这个展览，国际婚纱展，一直到珠宝展，看起来因为这些其实厂商可能都已经准备非常久了，那现在这个开展在即他们为了这个怕损失金钱，到目前为止是没有要取消的意思那包括台北南港的展览馆也是一样，有宠物用品展以及台湾猫节那现在先不管说到底会有多少人群聚包括厂商自己也很害怕，因为厂商都要先交钱，交了50%的钱，那现在他不退钱那他是说有厂商就说，那现在这个类似像这样子国际的婴儿与孕妈咪用品展，还有这个孕妇幼儿用品展，根据他们讲了，因为我是没经验，
会有非常多的孕妇。有人就提出来，这个有可能会变成地表孕妇密集度最高的地方，就是在那个展览的时候。那如果有任何人确诊，谁应该负责？因为主办单位到现在是没有要停办的，或者是延期这样的方案，所以要问一下署长，甘美哈严重有没有这么严重？如果说像这种展览办的话，有孕妇去，或者是人声杂沓人都聚集在一起，会有影响吗？我先声明一下我是跟张尚存副校长还有黄立民理事长一样。同样是中华民国感染症医学会的议员，是，意思是说我讲的话不是乱掰的是，我们都没有怀疑过所以说，意思是说我不是说凭我自己在讲这个话是。第一个，口罩不是能够隔绝所有的病毒，所以请大家不要以为我戴口罩绝对不会被感染病毒，这是错误的观念。你看看很多国家都是这样子，谁在戴口罩？美国100多例，西班牙200例。哪些人民在戴口罩？没有，口罩只能防飞沫传染给别人，就像千子刚刚所说的不要自己的飞沫传染给别人，或者是别人飞沫传染给你。那这个最好的方法就是你最好不要讲话。你开口，不要面对面的。你讲话，你跟旁边讲小声一点，但是不要面对面1公尺以内这样喷出来。谁知道手语啦？对，谁知道你有没有被感染那像这种大型活动，其实我们包括我们的医学会，我们的老人医学会也好，我是老人医学理事长，我们的家庭医学我是副理事长，我们这几个都已经取消了。都取消了，都统统取消了。本来是3月底、4月中，我们统统取消了，要延后办理。这样的大型活动，我们是觉得说最好能够取消，要不然就是鼓励民众不要去因为你知道谁有没有，谁没有，这样每一个人都挤在一起那边去。像我自己的最近出了那个书，我跟书记讲说不要再办了那钱不是我赚的，是你们书记赚的，不要再办那个什么促销活动，一样的道理嘛，就是大家能够以安全健康为主，不要以赚钱。是，那署长，我想请教一下，像那个我们的内政部长徐国勇这样讲说，应该尽量避免。那很多人就会说，要不要有指挥中心，干脆直接下令说禁止1000人以上的这个集会活动？你可以这样子吗？传染病防治条例都可以这样做，可以这样做，可以这样做。但是为什么会指挥官暂时不会这样子说？意思是说有些时候你像那个出国一样。你是说提升到3级，然后大家都扣票钱，不要就可以把钱要回来，那这个会产生一些很大的困扰。说到底是像日本就好了，对，你要不要提升？要不要提升？这么多人台湾去日本玩嘛，你要不要提升？你要不要让我们遣退费？像我阿姨1个月前就问我说，可不可以就说不能去？你叫他不能，你叫他不要去。那全部都要被扣钱嘛？然后后来才发现，是变2级了。然后钱要给退90%几嘛？他说：“哎呦，还好你叫我叫的对了那让我可以退一些钱回来。剩下怎么办？我问他说剩下呢？我自己认啊，我别弄就是这样子而已没事了，我不会这急所以其实有些时候我们自己要想想说，人家都已经那么急了，我们干嘛还在办这个活动呢？那总不要让那上面人说，从此以后说不止在办这个活动，那这个知识体大，有些事情真的。”得失很多都是要考量的。是孟凯，那如果说像刚才署长的说法应该是我们指挥中心是可以依照防治传染病的防治法，可以下令不要办。可是现在可能在拿捏经济的损失跟这个防疫的中间的差距。是，但是一样嘛，防疫优先、专业考量，就绝对不能有任何政治因素、经济因素，或是任何的去思考、去左右你的判断。很简单的道理嘛，你不能说左边也要，右边也要，到最后2头空了。我们就讲是说上个礼拜大甲妈祖或是白沙屯妈祖这个事情，到最后是从善如流，可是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它有最完全的资讯掌控调度，可以告诉大家到底能不能办嘛。如果说大甲妈祖这可能会有这个感染的风险，对，那现在4月、3月开始来的洋洋洒这些展览怎么办呢？其实我觉得现在防疫情指挥中心就是要告诉大家是说怎么样做，那定出一个标准。其实你说1000人，
那很多人也会讲啊，999个难道不会感染吗？1001个难道就会吗？其实也不是。所以说重点在于是说，现在这一些大型的活动，疫情专业考量能不能不办？那当然不办就会有这个损失的风险。可是中央指挥中心它就是有这样的一个权限。还有我在提醒哦，你如果说越拖，然后要大家自行负责的话，第一有可能社会成本，就是如果说真的发生疫情群聚感染的时候，那这一些后续衍生的社会成本反而更高。第二，如果可以由政府统一下令，告诉大家这段时间里面什么活动不应该办的话，早收手嘛，投降输一半嘛，对不对？我至少我现在就可以有成本管控跟风险管控嘛。你不要越拖，等到3月，等到4月，真的疫情如果假设真的一发不可收拾，就我讲这话我要敲一下桌子，因为代表这事情不会发生哈。可是我们还是要讲。如果真的这样的话，那不是反而会付出更多吗？所以回过头来，刚刚我们这个节目一开始也讲到，说美国这边称赞说我们时中部长很好，因为每天有这个准时的这个记者会，安定稳定，让大家觉得是说哇，看到时钟就很放心。所以这是为什么保平星号那个时候不是这个旅客要下船的时候，听到时钟部长的一个广播哦，大家觉得好放心哦，因为觉得说有人可以依靠。那一样，时钟部长在这段时间会得到大家信任是什么？就是他专业，就是他没有任何考量。那我们最后只要讲是说，请政府就是告诉大家专业判断，什么事情该做，我们大家就做；什么事情不该做，大家就不要做，不要左右两可。